吃虾尾的季节来了，朋友们，咱们来检测一下它的质量啊！一年就这个时候，虾尾的口感是最好的、最好吃的啊！咱们家的虾尾个个都是皮薄肉肥的，有腮黄有头肉，没有冰衣啊！今天刚好有活动，想吃的哥哥姐姐一定不要错过。像这样的一包是1斤的，回家呀可以辣炒、红烧、13香都可以啊！这样一包1斤来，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、6包，满满1箱。想吃的哥哥姐姐来我的直播间。